喜欢足球滚球玩法，但总被快节奏搞得手忙脚乱，要么错过关键进球，要么凭感觉判断踩坑。其实不用费脑熬夜盯盘，掌握几个实用技巧，再借助靠谱的辅助工具，就能轻松提升滚球体验，精准抓住赛事重点。滚球最让人头疼的就是错过半场破蛋机会，盯着屏幕半天没动静，一转头进球就来了。不过有了半场破蛋提醒功能就不一样了，它能实时追踪场上动态，不管是球队突然加快进攻节奏，还是门前威胁次数骤增，只要捕捉到大概率进球的信号，手机立马弹窗提醒。之前我收到提醒后点开直播，果然几分钟就破门了，比全程紧盯还靠谱。监控日志功能也超实用，就像专属的赛事备忘录，从比赛开始到实时进程，场上的关键数据变化、盘口波动都会按时间轴清晰记录，哪怕中途分心没看球，回头翻一眼日志，就能快速理清错过的重要动态，轻松找到数据和赛果之间的关联，再也不用靠模糊记忆判断。这背后靠的是大数据智能分析的力量，不用你自己整理复杂数据，系统会自动整合全球赛事的海量信息，提炼出清晰的趋势提示。不管是赛前了解球队状态，还是滚球过程中把握节奏，都能给你靠谱的参考方向，帮你避开盲目猜测的坑。操作也特别简单，界面清晰易懂，新手小白也能秒上手，不用懂复杂的分析逻辑，跟着智能提醒和监控日志走，就能让滚球玩法变得更轻松，更有方向。如果你也想摆脱滚球瞎猜的尴尬，提升观赛的精准度，不妨试试这些技巧，让看球更有乐趣。